今天没带猫粮啊？啊？明天给你带啊！今天确实没有带啊。这个猫，我曾经喂过它几次，啊，有些时候没有带猫粮，后悔死了。它都围着你不走的。猫是很有灵性的啊，喂过它，它一直记得。啊，今天我跑步回来，在这个路口，它老远就冲过来，像个狗子一样啊！你看，晓得吧？不好意思啊。明天给你带猫粮啊，今天没带啊。你看，像自家养的一样。还有它这个耳朵，你看缺了一块啊。这种耳朵缺了一块的，基本上就是被那些公益组织绝育了的啊。啊，这个是小母猫。啊，一般他们绝育之后会把它耳朵剪掉一块。我们在深圳这边啊，有很多的猫咪都剪掉耳朵了，就是一些公益组织啊给它做绝育，不让它繁殖。这个猫真的是很乖啊，老远它就会在这等着。明天来啊，拜拜。明天来。明天来啊。